哎，怎么突然下雨了？衣服都湿了，要不去我家吹干吧？啊？而且我家猫会后空翻，你要看看吗？好啊，穿这个新的，刚好哎，合适就好。真棒！猫居然真的会后空翻，它们叫狗蛋和皮皮，是我捡的流浪猫。好厉害啊，长得真好看，不是，长得真健康。喂的什么猫粮好？我也想买来试试。你也养猫？我买了很多，你带回家试试。我们屋头又没得猫儿，你带把猫粮回来做啥子？那不是吗？狗蛋，皮皮，跳！我们跳了，他就来了吗？算了，给他跳一个吧。真棒！